特金会落幕两天后，美国国务卿蓬佩奥、韩国外交部长关康京以及日本外交大臣河野太郎抓紧时机在韩国首尔举行三边会谈。三人在联合记者会上承诺积极合作，确保朝鲜尽快地迈向毫无转圜余地的无核化年代。蓬佩奥强调，这注定是一个艰难的过程，而特朗普不会像前朝总统一样，在对方还没彻底无核化之前就开始解除经济制裁，这很显然是一种错误。We believe that Chairman Kim Jong-un understands the urgency.Of the timing of completing this denuclearization, that he understands that we must do this quickly, and that sanctions relief, we should recall these are UN sanctions, that sanctions relief cannot take place until such time.As we have demonstrated that North Korea has been completely denuclearized. 至于日本则希望尽快地安排日朝峰会，解决累积已久的各种课题，当中包括从70年代开始爆发的朝鲜绑架日本人问题。核とミサイルと拉致問題を包括的に解決をし、国交を正常化する。そして、北朝鮮に対して、経済支援をするというこの立場に変わりはございません。美国总统特朗普在峰会结束后宣称消除了核武威胁，让全美人民感觉更安全，结果引起各界非议。蓬佩奥就出面背书，强调总统说这话时思维精细。另外三国外长也没有深入讨论美韩停止联合军演一事，认为这是军方的管辖范围。